蛇信网的观众大家好，我现在跟你介绍的是 Mio V 七六五 ，Mio V 七六五，它这一台来讲的话，它最主要是它结合了数位电视跟导航，两种跟你结合在一起，可以看到的话，现在就是它的数位电视的部分，它可以直接用触控式的方式，直接可以选台，可以选择它，台数都可以直接选择，然后它的好处是它可以有两支天线，它是双频的，然后你带下车之后也可以直接直接收讯，不会说让你那你说只能在车上收看，你带下车去露营，出去玩，都可以。然后它以为是内藏天线，直接可以把它收起来，这样外观。然后它还是外加天线，两支天线是双频的。再来的话，我们有个特点就是全双工的一个功能，就直接按一个按键，它就跳脱到导航的部分，然后它有导航来讲话，有个快速导航，一个找地方跟附近逛逛。这三个是目前V 七六来讲的话，它导航部分是最强的，对。然后按一个快速导航，它就直接可以搜寻你现在是要如果怎么找都可以直接熟悉搜寻得出来。然后现在来讲的话现在模拟导航的状况下它可以变更2D 或是3D 的画面，然后它可以把它收起来。目前再看出来就是这3D 的画面。这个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在于看电视的部分。我们只要按这个电视，这个点选这个电视的功能之后，它就直接有数位电视，而且它有个重点，它就是说，它可以下车之后还可以带着走，可以随身携带。那你说下车后也没办法，直接把它按下去之后，可以把它直接拿开。这是一般导航来讲的话，比较没办法用到的这个功能。这一台来讲的话，跟一般的车用的电视、数位电视是不太一样的。它是内建的电视卡。跟现在给大家稍微看一下。然后电视卡的部分是装在它的机器的后面，而且 Mio 这来讲的话是超薄型的，非常薄，非常轻。它电视卡是在直接装在这里面，是比较不一样的。一般我们在装在车上来讲的话，它的体积非常大，而且非常占空间，可能放在椅子下或是脚踏板前面，这就不需要，它本身就已经内建在里面了，这比较它的特点的地方。